Hello，大家好啊！那这次的光暗自选抽奖呢，龙虾呢也来这边呢，给大家小小的简介一下啦。那如果摸不着头绪呢，不知道要选谁的朋友们，可以稍微参考一下。那还是老样子哦，那这些是根据我自己目前的感觉还有使用经验，那欢迎大家来下面讨论啦。那我们就开始吧。OK， 那首先是暗罗菲，是我的主推英雄之一，也是现在主流的 meta 哦。那不论是在公会战的进攻、防守，或者是竞技场的进攻跟防守啊，都可以看到他的踪影。那在 RTA 呢，也还是一支可以首选的 T0角色之一。那目前光暗英雄之中呢，非常强势的单体肉盾型输出。那他的 S3 呢，能够带给敌方大量的伤害，在消灭敌人时能够随机复活我军一只英雄哦，并拉条100%。再赋予一个技能伤害无效一次哦，那这招呢会带给敌人非常大的压力哦。那有时一次击杀呢就能够改变战场的风向，是一招强大的逆转型技能哦。那它的 AS2 呢是赋予自己30%的爆率，且受击时会恢复一定的生命力与拉条自己。那这招大幅度的提升了他的恼人程度哦，让击杀暗罗菲提升不少的难度。那真的是有够拖台前的。那最后呢是他的 S1 哦。攻击时能够造成伤口并且吸血，在烧魂后呢，能造成不输给 S3 的大量伤害，那非常的痛哦。那如此强势的技能组呢，再加上大家最近喜欢给他带上的勇猛证据哦，让我们击杀他的难度又在提升了一个层次。那总之呢，这是一支在各个方面泛用度都非常高的英雄，缺少坦型打手的朋友们可以考虑一下把它抽出来。OK， 那接下来是暗泰尼。那这是一支呢老牌的万用型角色哦，在每个场合呢都有出场的机会。那也是目前呢大家最推荐的月光缘分首选英雄哦。那龙虾呢也是推荐没有他的朋友哦，可以考虑哦把它抽出来。那他最强大的技能呢是他的 S2。能够使他永远的隐身哦。那只要队友没有死完，敌方的单体攻击永远没有办法锁定他。而且战场呢死人越多他的攻防就越高，非常的可怕。那再来是他的 S3，他能够晕眩一个敌人呢，并且在敌人身上的弱化效果越多的情况下，他的伤害呢就会越高。再来呢是他的 S1，那除了一次能打2个敌人之外呢，这个技能永远不会触发反击，所以呢，当暗泰尼在面对像是木苹果、雷姆或者是带有大宝剑的英雄这种类型的反击英雄呢，他会非常的强势。那他除了在 PVP 好用之外呢，PVE 也是非常的强势哦，不论是深渊或者是迷宫都很好用所以强力推荐暗泰尼一下。OK， 那再来是暗龙，那这是一支呢能够提供全队强大保护的坦克英雄哦。S1 呢有100%的几率挑衅敌人，那他的 S2 呢则是开场的时候会给全队上盾，能给核爆队带来一定程度上的麻烦哦。而且在每个自己的回合结束时呢，又可以给一支队上血量最低的英雄来个盾。那最后呢再加上一个能够给全队上免伤的 S3哦，那完全呢就是一台无情的上盾机器哦。那不论是阵地战呢，或者是反核，暗龙都能够做出不错的贡献哦。且由于它的基础生命非常的高哦，它是一支能够把血量撑到3万以上的强大肉盾哦。它也能够呢在竞技场或者是公会战呢担任光吊手的角色。那缺少光吊手或者是保护全队坦克的朋友们呢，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这支也是龙虾的主推英雄之一。OK， 那再来是我们的暗卡宝暗卡维利，那这是一支呢能够有效对抗大量负面状态，而且大幅度强化我军的英雄。那目前的版本 meta 之一也是我的主推英雄之一。那目前所有环境呢，它都能上场。它独特的技能特性呢，就让几乎是没有控场技能能够控得住它哦。那它的 S3 呢，在能够使用的情况下，轮到自己的回合时它会使身上所有的负面状态减少1个回合。那这个游戏大部分的晕眩挑衅或者是睡眠这些控场技能都是1个回合的，所以它能够直接清除这些偷回合的状态反手就解除全队的负面，并加上一个攻击 buff 还有免疫。那开完之后呢，还能够拉调自己50%，那直接再补一招 S2它的 S2 呢能够完全解除敌方一支英雄的所有 buff， 并造成攻击力减少，还能给全队呢上一个盾，真的是非常可怕的技能组那如果呢你是在面
面对光天、水狼这种拥有大量负面的英雄时，十分的苦手。又或者是呢，缺少给全队上状态的半坦型辅助英雄哦，那暗卡宝、暗卡威力是非常值得哦，让你考虑把它抽出来的。OK， 那再来是我们的暗莉莉贝，那这只呢跟暗卡威利是差不多的，那也是一只能够对抗大量负面状态的英雄哦。那它跟暗卡宝的差别呢，则在于这是一只能够对抗核爆的英雄。那原因呢，就是因为它的 S2。能够在斗志达到100的时候拉调自己40%。那目前的核爆开场英雄呢，都带有大量的负面状态，所以在对面的移速动完之后，基本上呢，暗莉莉贝就能直接拉调到对方的脸上直接给他开一招 S3。那他的 S3呢，能够使我军全队的负面状态减少2回合，使敌人的技能冷却时间增加1个回合那中了这招之后呢，基本上敌人就开不出什么技能了。而且呢，还会被随后拉调起来的我军英雄反攻那堪称现在核爆队的心腹大患之一推荐给对于核爆以及对于大量负面状态型的队伍非常头痛的朋友们。OK， 那再来是雪国的苏利塔尼亚，那这是一只呢能给敌方带来大量晕眩状态的英雄也是目前 RTA 的毒瘤之一，那也是我很喜欢选的一个角色那除了 RTA 呢，也能在竞技场用一用。那它的使用方法是利用它的高速去抢开 S3， 退调并晕眩对方的一只角色很适合拿来晕萌蛙或合音这种类型的英雄，也很适合拿来晕反击型的英雄那再来呢是它的被动能够完全的封印敌方所有的专注力获得所以不论是暗苹果、水扇或者是艾莉亚这种需要依靠专注力的英雄通通都无法发挥正常的功能而且在自己的回合结束的时候还会进入隐身状态，那会带给只有单体攻击的队伍非常大的麻烦。而他的 S1 呢是在自己的回合攻击的时候都有25%的几率对全体敌人造成晕眩，那烦人程度真的是爆表。如果是喜欢呢在 RTA 打控场的朋友，而且对于萌王合音这种角色比较苦手的朋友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不过确实是需要有一定的装备基础才行，毕竟他是一直需要蛮高速的英雄。然后再来就是他的表情实在是让人有点受不了了。OK， 那再来是暗赛科。那这是一只呢专门用来切带有护盾的英雄那它的 S2 呢能够完全贯穿有护盾的英雄的防御力那基本上呢就是一刀一支手起刀落，有分伤都没有用。在消灭敌人之后呢，会产生追加回合直接再开 S3。那 S3 呢，则是使敌人全体减少强化效果1回合之后呢，退调全体敌人20%，并增加全体我军攻击力2个回合且敌人有护盾的时候呢，会完全无视敌方的效果抗性，堪称暗龙队伍的噩梦也是目前呢大家喜欢拿来切合音的英雄那战术应用十分的广泛，推荐给对于有盾队伍十分苦手的朋友们。那之后如果有更加详细的介绍，应该会出现在常用英雄的射手篇里面。那大致上就先这样啦。OK 呢，那接下来是光射灵这是一只专门被设计用来在公会战对付暗罗菲的英雄那只要对面的队伍呢有暗罗菲，那我一定优先考虑能不能够带他上场。那是我很喜欢的英雄之一那他开大之后呢，能使全队复活，还赋予所有英雄1回合的不死，并赋予自己受到暴击就反击的能力，跟暗肯相同。那他的被动 S2 呢是有一点跟光速灵非常的类似每次受到的最大伤害呢都不会超过自身最大血量的51%，非常适合拿来在 PVP 或是 GVG 公会战担任光吊手的角色，且自己在发动 S1 的时候有几率转换为伤害极高的快剑。那这个快剑呢，搭配上尘埃恶魔，能够给予敌人非常可观的伤害，是一支爆发力非常强的英雄。那推荐呢给在公会战缺乏对抗暗罗菲的手段的朋友们，那想要知道更详细的英雄资讯，也可以参考一下我的常用盗贼影片。
然后接下来是光莉莉亚斯，那这是目前呢开场3箭头之一的其中一支箭哦。那目前出没于所有的场所，它强大的控场能力呢与强化我军的能力哦，不论是阵地战呢或者是核爆队，它都能够完美的融入哦。但它呢是一支对于装备需求偏高的英雄哦，它比较不适合刚入坑或者是医速不太够的玩家哦。那它的 S3 呢能够使敌军的强化效果减少1回合，产生2回合的攻击下降，使敌军全体，并使我军呢全队产生破力后产生追加回合，是一招强力的开场技能哦。它的 S2 呢有能够指定挑衅一支敌方英雄哦，并给自己与我军另一支英雄产生护盾。那它的 S1 呢则能够不停的拉人夹攻哦。由于它的 S3 跟 S2 哦都是非攻击的技能，可以针对像是伯里安或是雷姆这种擅长反击的英雄队伍，推荐给缺乏非攻击技能开场的朋友们，光莉莉亚斯。OK， 那再来是伯里安，那这是一支呢拥有大量范围攻击的坦型打手英雄哦，也是一支呢目前能够用来反核爆的英雄。那目前常用在 RTA 还有工会战啊，或者是竞技场的防守队。那它的 S3 呢能在挑衅敌人全队之后退调20到40%哦，随机。并使自己产生一个防御力增加2个回合。再来呢是它的 S2， 这是它的主要卖点之一哦。它的 S2 呢能够完全压制敌人的灵魂哦，所以只要有它在场哦，对面会完全没有灵魂可用哦。自从它的出现之后呢，很多的核爆角色都失业啦，就是因为这个灵魂压制实在是太麻烦了。那最后呢是它的 S1， 那在自己的回合使用呢，会有35%的几率会使用另一招范围追加攻击哦，它还会造成速度下降跟命中下降。那这支目前呢在进攻上面用的比较少，是一支比较适合打 RTA 的英雄哦。那所以呢，如果你是一个喜欢打 RTA 的玩家，而且喜欢打阵地战跟反核爆的话呢，可以考虑呢把伯里安抽出来。那扣除掉实际效用呢，这支也是一支非常香的英雄哦。如果不缺角色的话呢，抽了放在那边好像也还不错。OK 啊，再来是我的女儿广夏绿地，这是一只老牌的暗属性杀手英雄哦。它的 S3 呢是一招强力的单体攻击，它会贯穿目标50%的防御哦。它披在暗属性的身上呢，则会增伤，而且会对其他的敌人造成箭射伤害。那基本上呢是一招一个小朋友。那再加上攻击 buff 之后呢，就几乎没有暗属性能够撑得过它一招哦。那除了强大的攻击能力之外呢，它的被动 S2 是能够减少自己跟队友受到的暴击伤害。那被暴击的时候呢，还能给自己拉个条。由于这招的关系呢，它的生存能力也是相对有保障的。它也是目前少数能够带给暗罗菲威胁的英雄之一哦。所以不论是工会战啊，或者是 RTA 啊，那如果大家实在是没有办法对付暗罗菲哦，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OK， 那再来是我们的魔神王黑暗的科尔布斯哦。那这是一只老牌的坦型打手哦，一只强力的秒杀型英雄哦。那主要使用地点是工会战，没错，就是只有工会战。目前它最主要的卖点呢，就是它的 S3。那它 S3 呢，能够完全贯穿敌人的防御力哦。那自身的最大血量越高呢，伤害就越高哦。那现在还能够消灭敌人时造成灭亡啊，比以前好用非常多。由于他的技能呢，一开始是不能用的，跟偶像一样，需要一定的时间呢去暖机。而他的 S2 被动呢，就是用来弥补这个缺点的。那被打的时候呢，就会减少 S3 的 CD 时间了。那加上他自己本身会很硬哦，所以基本上是可以撑到开大招的，完全没有问题。那他是一只非常朴实的角色哦，只要避开有伤口的技能和特别的几种队伍，在工会战的进攻呢，那是数1数2的稳定啊。如果你是缺乏工会战的稳定打手的话呢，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它应该是不会让你失望的。OK， 那再来是史瑞杰斯，我们的史哥哦。那这是一只拥有强大 AOE 的切坦技能的秒杀型英雄哦。那主要出没地点呢是工会战或者是竞技场。那它的 S3 呢能够贯穿对面生命最多的人的防御哦。那自己的攻击力呢跟对方的差距越大，贯穿的就越多，最多可以到100%完全无视对面的防御，基本上呢就是一刀切。那用完后呢，自己会使
自己产生一个无敌啊。那然后呢是他的 S2，那也是一招范围攻击哦，可以解除对面的2个 buff， 可以无视呢攻击力比自己低的英雄的抗性啊，所以基本上攻击力比他高的基本上也很少有抗性嘛，所以这招的解除效果呢那是10分的好啊。那不过呢史哥他是一直需要跟别人搭配的英雄哦，通常会搭配一只高速的角色在他前面给他拉条加攻，像是艾米莉亚这样子的英雄，所以如果有角色可以跟他搭配的话呢，才会比较建议把他抽出来，不然他可能在实战上啊会比较有点难以应用这样子。OK， 那再来是光瑞，那这是一只复活型的奶妈英雄哦。那 S3 呢能够复活一只我军，并恢复全部的生命力，然后再给这个复活的英雄哦，在1回合内上个无敌。那 S2 呢是一个单体的补血技能哦，可以大量的回血，真的回的非常多哦，并产生一个护盾。那它的 S1 呢在烧魂之后，可以大量的回复我军全体的生命力哦，也是回的非常的多。它是一只非常典型的奶妈英雄哦，使用起来啊非常的容易，且由于它的基本素质哦血防很高，所以呢我们也经常用它来担任暗吊手的角色，就是在 GVVG 啊，或者是竞技场都可以拿来担任吊手的角色。在 RTA 的话，目前也是可以出场，不过用的比较少就是了。缺乏暗吊手跟复活的朋友呢，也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OK， 那再来是女仆人克罗艾，那这是一只呢辅助型的复活奶妈哦，它的复活呢是全体复活，那补血的方法呢是靠自己的被动 S2， 那每回合呢会奶队伍中生命力最低的2只英雄哦，那相较于光瑞而言呢，它是比较不好控制的，那它的 S3 呢则是全体复活哦，那每死的会加上苏醒 buff， 解除我军的2个弱化效果，并加上攻击 buff， 那由于它的被动 S2 呢会增加抗性哦，所以呢我们也有人会把它的抗性撑得很高，那再利用它的 S3 呢来解除整队的负面状态哦。那使用地点呢目前是公会战跟竞技场哦，目前 RTA 比较少出场。那如果缺乏全体复活跟 buff 手的朋友可以考虑呢把女仆抽出来。OK， 那最后是暗海斯特，那这是一只针对复活的奶妈哦，它的被动 S2 呢会在敌军呢有人复活的时候触发，那使全体我军在1回合内产生免疫与一个超厚的护盾哦，基本上真的是厚的不行。那还会重置 S3 的技能冷却时间哦，那它的 S3 呢则是攻击技能，在贯穿敌人的防御力的同时呢，打完之后还会帮整队回血，那自身他自己最大的血量越多哦，这个打出来的伤害呢就越高，回的血呢也越多。那这个技能呢，如果处于可以使用的状态哦，还会帮整队减伤10%哦，非常的好用。这只是专门设计用来克制暗刺的英雄啦。那除了暗刺之外呢，像是暗罗菲的复活啊，或者是光瑞啊、女仆的复活啊，通通都算在它的被动 S2 的效果范围之内哦，可以使用在任何地点啊。这只角色只要对面有复活的话，所以呢，如果缺乏对抗复活手段的朋友呢，可以考虑把它抽出来。好了，那非常感谢大家看到这边哦。那欢迎各位有问题的朋友呢，在下面来一起讨论。那或者想直接找我也 OK。那欢迎来我们的闲鱼群的 Discord， 或者是直接 DM 我。好了，那就这样啦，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啦。